好说了，超越了。让我来放开那个，不是让我来。反而你知道为什么我一直让他去做道具吗？因为你站在这，他就已经变道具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根本没法跳了。没关系，我愿意做他的道具。成功了，好，来，我们第二位的粉丝，啊，这是二号是吗？好，我请一号的粉丝，一号，你也要做，你也要做一样的动作吗？你也要做一样的动作吗？可以吧？看起来就是你在 breaking， 没有，只是刚刚好吃完饭，然后从外面过来，不小心举手。这首歌两个男生的版本到底是怎么样？好，我先问一下，你要选哪个，还是那边？还是他？没有，一般都是把我选给他。让他选。我们直接宣布你输了好吗？你选谁？我们两个跳，那你上来干嘛呀？你上来干什么？我们直接宣布你是输了，好不好？选我！来，我们预备，三二一。好了。其实我超羡慕你的。就好了。你还不珍惜。